是雅恩，那我今天要来开箱一下我明年度预计会用的。那其实要说是明年度，倒不如说这已经是两年度的份，因为我今年用这种欧美式的那种那个笔记本，我原本是用那个 Notebook Therapy， 那后来我决定改用这个那个有一个YouTuber Amanda Richley 他自己出的一个商品，然后他因为他本身就是在做那个 Bullet Journal 的那个 YouTuber， 所以呢他自己就开发了一些那个觉得好用的东西，那我拆其中一本来给大家看看。好，那我先拆了这个粉红色的版本。那它其实它的模式可能欧美式的都是这样子吧，我看过几个拿来做 Bullet Journal 的那种本子，其实它的形式大概就是这样。然后它用的这上面这个这些图都是它画的，然后我买的这个版本其实是就是只有点点的那一种。那他之后会好像通常八月会再出一本，就是他已经画好图然后你只要上色的那个版本那样子。好，这就是他封面的样子，那其实上面的图都是 Amanda 他自己画的这样子，然后里面其实也是跟外面的那个图是一样的，所以就然后因为其实很多欧美的本子它上面都会有这个写名字的一个地方，所以就大概会是这种模式这样子。好，然后呢里面的本子大概就是点点这样子，就是用点点，然后其实这种好处就是它不会限制你的画图啊什么。其实我后来发现方眼和点点都还蛮好用，而且如果你要知道你大概要画的距离是怎样的话，其实就还蛮好用的这样子。然后它基本上这种本子都会附那种缎带来当做它的书签这样子。那它其实这个书签比较特别，是它做这种样子，就有一点那种星星的感觉，北极星的那种感觉。然后呢后面大概都会有这种一个袋子，就是你里面可以放一些贴纸啊什么东西零碎的小东西，然后还有一个笔插。那然后再来就是通常这种本子啊都会有像这样子一个弹力带，就是你写一写还是贴一贴会感觉有点爆本的时候，它就是可以用这种弹力带把它竖起来这样，其实这还蛮好用的这样子。那我这个Bullet Journal 的开箱大概到这里，那我预期今年应该还会再买那个小狐狸的你好工作室的小狐狸手账，所以到时候等买了寄来了我再来做开箱这样子。好，那里面它装起来是这样子，那因为我这一次只有买一个，所以可能它想说把它折叠起来比较好这样子。那我买的封面它的 cover 是这一个，它这个是跟晋江洋果子店一个还蛮老牌的一个洋果子店合作的一个款式这样子。好，然后这个就是 Day Free 的，然后因为只要你有在他官网跟他买手账的话，就一定会有一支笔。那他这个笔是 Uni 的 Jetstream 的样子，然后每一年的那个颜色都会不一样，然后今年刚好是那个薄荷绿的那种颜色，算是我也还蛮喜欢的颜色。然后这是一个三色笔这样子。好，那它的那个书套打开来大概是这个样子。
那它里面是水蓝色的，然后都有附这个说明的小卡这样子。然后这一个就是那个晋江羊骨子店的一个说明简介，然后很贴心的也是它后面有一个英文的一个简介这样子。那它其实是1884年就开的一间店，所以算是百年老店了这样子，一样的。那这是 Life Notebook， 就是它其实是它的手上里面都会附一个这个，就类似也是一个他手上的简介。好，我说的他会附一些东西，今年就是他用猫咪当主题，然后有一点算介绍你怎么使用他的手杖比较好，然后就会有一个像折页的地方，然后拍开来其实就是一张海报这样子，还蛮有趣的，之后可以慢慢来看。好，那它套进去大概会是这个样子。然后其实它纸张还蛮薄的，然后它这里第一面就是附上2021 2022 还有2023的一个年历这样子，然后这是一个月份把它放直打直的，然后你就可以记录一些东西这样子。然后我一直有到2023的三月，然后开始就是那个月历的部分。其实它格子留的还蛮大的，所以如果你想要记一些东西，还是甚至有画一些小插图，应该是没有问题的。然后甚至2023的一月、二月、三月都有这样子。那之后就大概是这样子。下面会也是有一些引用别人的一些话还是什么说过的一些名言啊之类的。那听说 Hobo 很有名，就是他后面的附录，我们来看一下。 OK， 那这一个好像是类似课表的东西，所以如果是学生的话其实也能够用的，然后就是拿来让你画画的。哦，然后这里可以让你记录一些你喜欢的东西，比如说你喜欢的音乐啊，然后电影啊什么的都可以拿来记录这样子。然后100，我的心目中的100这样子，你也可以把它拿来记录一下。哦，然后后面这里就是介绍一些节气的东西，24节气的东西，然后这里有给你一些 idea， 就是你怎么写你的手杖这样子，如何使用，然后甚至还有一些可以做的伸展操。然后哦，有各国的一些风俗的介绍吧。这是有可能有点类似那种紧急，如果需要逃生还是什么的，可以准备的一些东西这样子。然后有一些紧急联络人那一类的，单位换算表，然后年龄，它
们都是用那个子丑寅卯那种天干地支那种来分，这个我就不太会分了。然后一些就是这是比较早期的习惯，就是你可以把你一些认识的人的一个名字啊什么电话什么都记录起来的那种感觉。然后 Hobo 每一本的后面这里都会有一个专属它的编号，这样子就是其实看起来就感觉会有点像限量的感觉。就是那 Hobo 这一次其实会想买 Hobo， 就是因为之前看到还蛮多人在用的，然后想说这一次趁机买来用看看这样子。那之后如果用一阵子可能跟大家讲一下心得吧。那我发现它的材质，纸的材质其实还蛮薄的，所以很有可能是没有办法用钢笔什么来写的，那之后再来看看咯。好，那我最后一本是买那个小狐狸的手账。那它这一次出的，我买的这个封面是那个蒲公英的封面，那其实它这个封面是可以两用的。好，我来给大家看一下。好，那它其实是有两个封面可以翻的。那里面这个封面是走比较牛皮纸的感觉，那它这个作用其实就是说，如果你觉得你某一个封面看腻了，那你可以翻过来另外一边的一个封面那样子。那它这个里面的封面其实是蛮可爱的，它就是其实是用它原本那个小狐狸的那个形状去做一些几何的一些变化这样子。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里面的本体。好，那它其实这一个小狐狸手账，它里面都会有一些附录特点这样子。那它里面这一张呢，它其实是一个像垫板的东西。那其实现在的手账也还蛮常出一个垫板给大家用，那就是你写东西会比较不会透过去那样子。然后这个是那个小狐狸的贴纸，那它这个是附在里面，但是它其实也有单卖这个贴纸的，就是你不用买这个本子也可以买的贴纸这样。那它这一次的这附赠的贴纸是那个柠檬小狐狸和柠檬的贴纸这样子。好，这是这一次的一个封面，那就是有这次主要是用那个一些几何图形来配合那个小狐狸呼吸的一些图案这样子。那他先给你几个空白页，然后年历的形式这样子，然后就开始就是给你月历的样子。那他月历都会配合那个小狐狸的图案，还有一些森林的图案这样子。那它这一次蛮特别的，就是它上面的这个数字是用那个小狐狸的图案下去改造的，所以这个就可以看得出它一些巧思在里面。然后这个是那个小狐狸和山的一个，然后其实这一次比较特别就是它配合一些几何图案啊，然后再加上小狐狸这样子，就还蛮生动的这样子。然后也有这一次跟贴纸一样的那个柠檬形状加小狐狸这样子。然后这是变形的小狐狸。然后还有配合一些花这样子。那这是他的那个月计划的部分，那周计划其实就比较是传统一点的那一种感觉，就是横线这样子。那他其实横线中间的那个点点是可以给你，比如说画一条直线过去，就是你可以把它分成两半来用这样子。然后右边就是一个空白页，可以让你随意的记录一些东西这样子。
大概它模式就是这样子。那我们来翻到后面来看一下。好，那后面也是给你几个笔记页这样子，然后配合小狐狸的图案这样子。那笔记页有横线有空白这样子。那它这个是给你一个像 checklist 的东西，就是你可以在上面，记录，比如说你，看的影片啊、看的书啊等等的。然后这个就是 habit tracker 的部分，就是比如说你想要养成某一个习惯，然后他已经把那个日期都给你印上去了，然后就是你可以依照你想要养成那个习惯去打勾，就是比如说你哪一天做了，哪一天没做这样子。然后很有趣的是，它也后面也有一个附录，就是它的一个小漫画这样子。因为它其实那个作者有说，他当时候在画这个小狐狸日记的时候，其实是那个刚好那个疫情比较严重的时候，就是大家都待在家的时候，所以他就用这个待在家的 stay home 的一个概念下去画他这一次一个小漫画这样子。那这个旁边这个台湾的地图其实是给你记录说你2022年去哪里玩这样子，然后就可以做一个记录。然后那个世界地图也是一样的一个用法，那就看明年什么时候可以解封出国去玩，然后去可以去到哪个国家了。然后后面就是跟一般的手账一样，都会有一个记录姓名、电话的一些地方、个人资料的地方这样子。那这个小狐狸手账其实是我八月中的时候就已经买了，上网订购，直接是这次我是直接跟那个作者订购，但是我等了一个多月才来这样子。那其实也就是辛苦那些创作者，还要在卖东西之余还要自己包货这样子。好，那这次我介绍了我的那个大概明年2022年手账的一些会用哪些手账，就是大概跟大家讲了一下这样子。好，那就这样子咯，拜拜。